壮士呢是一个设定，但是他其实武艺高强。这样天天，因为天天喊的最多就是干爹。我现在看到见到王鹤棣都叫干爹，跟他在一起很有安全感，也经常会跟他贴贴啊。秒恋要有这个信念感。我曾经拍《最好的我们》的时候，跟我一起演同学的都比我小十几岁，这个活儿感到无比的荣耀。跟你说，就是有时候男生不能自己认为自己很帅，但是王鹤棣可以。梅春也是那个一语双关嘛，他是梅西的头号粉丝嘛。其实我想说他说我帅，这件事情没有吹啊。美吗？美，苏醒觉美。你是最贵的。真的，你是最贵的。跟谁一个活动，谁跟谁关系是最好？默契在那里的。前世的太曲折，不忍割舍。今生的在拉扯，不该招惹。戏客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王雪欣。能不能简单介绍一下在《浮屠缘》中饰演的曹春二这个角色呢？其实这个剧啊，其实都不需要我这边做太多的宣传，因为我们有王鹤棣呀，我们有王鹤棣呀，赢了呀。然后你说我这个剧的角色曹春二，他就是一个小可爱。干爹，你消消气儿，你牺牲点民间也没什么。端太妃不都说要和您做姐妹吗？干爹，这个不才人，看着不大灵光，该不会就成人了吧？这次你和鹤棣一个有趣的设定嘛，你是饰演他的干儿子。你觉得这个身份设定，你们在拍的时候有没有笑场过？一开始我是抗拒的。就是因为我比弟弟大十岁嘛，然后但是后来就是大家天天喊习惯了之后，我发现还像那么回事。对，因为弟弟平时也是一个叫那个气场全开的霸总的角色，也是能照顾所有人，我自己也是就是觉得跟他在一起很有安全感，也经常会跟他会跟他贴啊什么各种的。包括我们组那个篮球队，他也是绝对主力，就比较依赖他。据说曹春二是最强助攻嘛，那你这次有没有从他身上学到什么东西呢？曹春二最强助攻，其实在剧里面体现在就是，首先我在生活上会照顾萧铎，会事事处处为他着想，帮他排忧解难。曹春二虽然是一个设定，但是他其实武艺高强。这部剧也是大家自2020年他其实没有那么爱你之后再一次看你演戏。那为了曹春二这个角色拍戏之前有没有做什么准备呢？先提前进组，然后去学武术啊。虽然我也以前也拍过武打戏，但是我觉得这部剧里它的这个属性要更强一些，所以我觉得花更大时间去练习。再就是一些古代的一些礼仪啊，这些都要学的，包括说话呀，可能对于我来说，这个台词上，可能难度会更大一些，就会有一些很拗口的一些台词，一些不常接触的这种古文啊。都说王栎鑫显嫩，之前你也说，如果可以的话，你也是想演高中生演到40岁，那能不能说帮你保持少年感的秘诀呢？那就不要脸，就是你自己要有这个信念感，你觉得你可以，你就可以。我曾经拍《最好的我们》的时候，一起演同学的都比我小十几岁，但是我还是硬着头皮上了。我觉得就是你不能让自己掉队吧，多接触一些当下的一些新鲜事物，多跟一些年轻的人一起玩。那我的接受能力还是比较强的，所以我觉得违和感不是特别大，就是没有什么代沟。再一个就是我觉得外在的这个保养很重要，包括运动啊、护肤啊，这个让你站起来会跟小朋友们拉近一些距离。你给王鹤棣打伞那场戏，大家都调侃说你给自己找了个打伞的活，对此你有没有什么想说的？不是找了一个打伞的活，是找了个大活，他们是这么说的。对我来说这个活感到就是无比的荣耀因为王鹤棣在剧中毕竟是那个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这么一个角色，所以能跟他撑伞，哎呀，我简直就是那个冒青烟啊。能不能说一句你剧中最喜欢的台词呢？因为天天喊的最多就是干爹。干爹，这样干爹这不行，你真的都不喝点热水。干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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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干爹。
导致我这个私下都有点改不了口。嗯，我现在看到见到王鹤棣都叫干爹。那能不能用粤语喊一句干爹？老豆，俾啲钱我啊！骨头原汁大爆料环节，谁最爱发朋友圈？我们导演吴强，吴强导演呢是一个转发机器吧，一个宣传。那谁是活跃气氛小能手呢？那肯定是我了，因为我的功能性就是在剧组让，不管是演员朋友也好，还是剧组的所有工作人员，让他们轻松开心。那谁最自恋呢？那肯定是王鹤棣了。说嘛，这王鹤棣全世界最帅。这个他在我们的那个采访里也说，王鹤棣就是帅的形容词。帅，帅。我跟你说啊，就是有时候男生不能自己认为自己很帅，然后别人夸你帅才是帅。如果自己夸，就会略显有一点点的那个油。但是王鹤棣可以。谁最怕话掉到地上的？感觉没有，就是我呀，王鹤棣呀，陈玉琪，大家都丢梗接梗嗨，都还蛮快的，大家都比较聪明啊，脑子比较灵活。那谁最爱养生呢？我算是，平时就是我没那么多戏的情况下，我就会去打球，没有球局的时候，我自己就在家买菜做饭，然后他们下班了就来家里吃饭什么的。我比较注重就是生活这块。那谁胆子最小呢？哦，我跟你说，我们招定司有三傻，一个是我，一个是王鹤棣，还有一个我们一个好兄弟，然后是人高马大的，然后又有胡子又有肌肉，然后呢，然后他被吓到之后，他会发什么什么那种声音，反差特别大。那谁酒量最差呢？也是这位有胡子的哥哥。谁是安利达人呢？可能也是我吧，就是我，那主要是在菜的方面啊。今天做了个什么好吃的菜呀、啊？给大家安利呀、啊。浮托员播出在越南团的哥哥们会怎么帮你打 call 呢？我觉得他们不会帮我打 call 的，因为大家可能真的觉得不需要吧。就是真的，就我刚刚开场的第一句，我们有王鹤棣。现实是，你的浮托员宣传订单已出单。那平时如果兄弟们有需要宣传的项目，你们之间会怎么沟通呢？就不需要沟通，我们六个里面谁发新作品，就是大家都会自动的。帮忙转发宣传，默契在那里了。最近一次印象深刻的留言或者是评论是什么？我很少去留言什么的。我前两天跟苏醒评论了一下吧，他先给我评论，他在我这个照片的微博下面留了一句那你还是帅嘞，就是他的日常就是口头禅，他见到我就会说你还是帅嘞，就你还是帅。下面就有那个歌迷说他是胡吹，我说这是你真的没吹。梅吹也是那个一语双关嘛，他是梅西的头号粉丝嘛。然后其实又想说他说我帅这件事情没有吹啊。你之前有回复粉丝说每次妆造都是你自己做的，那最近几个月你自己做的最满意的一次妆造是哪次活动呀？我啥时候说每次妆造是自己做的呀？那好久之前吧，啊，以前确实是那没条件嘛，没条件请造型师，我现在有了。那哎，我们压力姐就在这个旁边叫他们，什么是妆都是你自己做的？都是来自大师之手啊。那很多人都很喜欢你的穿搭嘛，那有没有考虑做一个 OOTD 呢？没有，不想给那么多压力给到自己，因为我就是一心想做好就是歌手啊演员的工作就好。我还记得就是有一次你走机场嘛，你有问就是说你和你们在剧院那个男团谁卖的比较贵、然后那次他怎么跟你说的呀？没透露给我。那我就开玩笑问了一句，那到底我们几个人当中谁的这个照片的价格卖得高？但我那次去帮你问了，你是最贵的。真的假的？真的，你是最贵的。那王老师对这个结果是比较满意的哈？当然满意了。你知道我们这个很不容易的，我们在越南团六个人，各个团队大家都非常卷的啊 ，vlog 啊，妆造啊，一次的出现大家都比着来的，你知道吗？都不能掉队。那给兄弟拖后腿。上次好像以前苏醒他也问我，然后结果那个人就跟他说我们现在拍谁我们就说谁最贵。哎，那跟我们的宗旨是一样的啊。对，这跟兄弟们在一起谁跟谁一个活动谁跟谁关系是最好啊。王老师在意网友的评价吗？好在意的。
内心好脆弱。那如果看到一些负面评价，平时会怎么消解一些不良情绪呢？我就觉得都挺可爱的。我慢慢的开始不会去跟不了解自己的人较劲了。那有的艺人确实会因为真性情备受争议，但其实现在有很多的声音说真实其实是很难得的。那对此你是怎么看的呢？不是说现在网上的真人越来越少了吗？其实不是大家人变成假人了，只是大家不敢了，大家有点害怕，太过直接，或者是太像以前那样真性情做自己，就会对自己有些不好的影响，他们觉得没必要。但是我们还是比较忠于做自己啊，因为这样比较舒服，我觉得还是自己舒服比较重要啊。歌手、演员、综艺人，你是怎么给自己定位的呢？我给自己定啥位啊？这几个都是我，都是我。音乐人为了创作可能会追求一些不稳定，能够带来一些灵感创作。那你平时获得灵感的来源是什么呢？网络上的一句话，或者你就在楼下看到的一个片段，天气这都有。就是创作的话，它很广。然后我自己创作，一般会喝了点小酒之后开始创作。我会在自己情绪到一个比较一个浓的一个度的时候，那个感觉会比较深一点啊。写的东西，喝茶行啊，喝茶或者说喝就。那休息日一般会做什么呢？休息日，休息的时候，我也不知道，躺着歇着呗。啊，平时已经挺累，我最近没啥休息的时候，有时间就抓紧时间睡觉。下个词来形容一下你的2022吧。快乐和挣扎的极限拉扯。如果王栎鑫是一个形容词，你觉得代表什么含义呢？大冤种。那这个词不会听起来有点不太好吗？不会啊，里面也有那个老好人的一部分啊，忙内啊，所有这个付出型这个人格这种东西，都可以说大冤种嘛，对吧？近期的工作计划是怎样的呢？还有不到一个星期半个月，我们那个再聚男团的这个团综《快乐再出发》快发二马上就要开始录制了啊！近期最大的这样的工作，最重要的工作。张远上春晚了。然后第二个是艾伦素，这个微笑然后又有汗啊，我就静静的看着你装。这都什么跟什么呀？第四个来了一大伙儿。第五个你想想想，这下面很短，喝到位了。还有一个，哇，美吗？美，苏醒绝美。你这样说人家会不好意思的。路虎像你这样的朋友，听到了。多幸运有像你这样的朋友。王栎鑫就好。如果有一天你记起我的好。对，没错。陈楚生，现在是另一个方位的名字。当岁月像海浪带我到很远很远，在闻不到便听不到爱的那一天，我用相信明天编织了一个谎言，欺骗每个辗转难眠的夜。对，三种了。我最响亮。曾经的我想唱就唱，我最善良，这一年夏天有最感动的阳光。没有我最善良。没有吗？
个救鹅的那个，哎呀，活该。谁不曾有过最荒唐的青春？对。但是啊，我好像听到有苏醒的声音。有。感动。什么歌我不知道，因为他歌确实不太红，我只猜对了四首吧。一共有几首啊？一共有六首，还有一首是苏醒的 Dream， 还有一首是有生之年。Dream 没听过。那既然猜错了，那王老师就给我们清唱一两句 OST 吧。OK。前世的太曲折，不忍割舍，今生的再拉扯，不该招惹，又为何倦了月色，就把日落呢当作是种罪恶，我还醒着，还在假设，我这首月色歌还有谁来和，烛火灭了，泪痕怎么遮，怪我太苛。天然发色还是染色呢？染色吧。那如果自己看的话，是线上演唱会还是线下的 live 呢？一定是线下 live 的话，那跟能近距离接触，这种感受氛围比较好。那休息日的时候是在家还是外出呢？在家躺着。更喜欢小猫还是小狗呢？小狗，我自己家养过好几条狗，小狗。那只能吃一个的话，是苏醒做的饭。油呢？拿这个直接倒了吗？慢点啊，这不好倒。你看这个画面，咱俩弄的又黄又绿，就是不红。做的是黑暗料理，然后外卖呢？苏醒做的饭，其实苏醒做的还不错啊。我吃过他好几次那个西红柿炒鸡蛋了。我选苏醒。旅程的话，你的旅程很好，但都在吃饭，还是你的旅程很好，但吃不上饭呢？我觉得吃饭比较重要。那看着更开心的是《火影忍者》还是《灌篮高手》呢？那必须是《灌篮高手》。那等着朋友现在联系，还是自己先跟朋友联系见面呢？我会主动联系。我喜欢张璐。那回到18岁的能力，还是说看见18年后未来的能力呢？那肯定是回到想跟18岁的自己说，你是不是傻？你是不是嘚儿？因为18岁的自己比较冲动，比较虎，但是我很爱那个傻傻的18岁的自己。那一年期间没有朋友，还是一年期间没有手机呢？可以没有朋友，可以没有手机。那朋友有困难的时候问他原因，还是说朋友有困难的时候直接去安慰呢？看是什么朋友吧，就是像在这个男团哥哥这几个兄弟们这种关系的，那就是咋都行。